大学课堂教品烟，学生抽烟当实习。通常学生要在学校里抽烟的话，都要偷偷摸摸的躲到厕所里去抽，万一被老师发现，还会被处罚呢。然而，在中国云南农业大学的一门关于烟草的课程中，抽烟这个活动竟然变成了课堂实作活动。微博上疯传的一批照片显示，一群学生在教室里大口抽烟。照片中还可以看到，教室前方摆了各种牌子的香烟，讲师带了好几种品牌的香烟到课堂上，请学生试抽。新浪教育网报道，一名休课的学生表示，这堂课要求学生观察香烟的香气、对喉咙的刺激性、口腔残留的余味以及燃烧后的烟灰等，因此需要抽烟。但是大家都知道，抽烟对身体的伤害很大，因此许多乡民认为这是没必要的活动。最后，云南农业大学终于发言表示，卷烟工艺学是一门重要的专业课程，它会介绍学生认识全国烟品的感官质量评价还有标准。校方还指出，在课程开始前，学生已接受安全指示，在课程最后还会有评量活动。虽然校方表示这样的活动并不是天天发生，但可能有许多学生在修了这门课之后就变成瘾君子了，若是如此，那不是很荒谬吗？那我们大家试着想象一下，在毕业之前，香烟会把这批学生的肺熏成什么颜色呢？各位观众，你觉得这样值得吗？